好，我们再往下看，观法无我啊。前面在自我概念当中呢，是指的是人主宰的自我，那么这个地方指的是我们所主宰的法，这个我一定有一个我所啊，一种缘起的法啊，一个缘起的法。好，我们把它念一遍。藏性周缘，行业随心，法法全，和合因缘串，细论虚排遣，外道网纠缠，盲无慧眼，妙有真空，密我同阳焰，切莫把十界依他作本然。那么前面的自我意识啊，是一个人主宰的我，那么这里的法呢，是指他所主宰的这一切缘起的这些规则的法。那么为什么法是无我呢？我们首先看啊，这个法是怎么来的啊？藏性周缘，行业随心，法法全，就是说我们的本来面目，这个如来藏性呢，是周遍法界，是清净本然的，是离一切相的。那么在这圆满的心性当中，为什么我们形成每一个人个人的这心中的性格呢？性格倾向呢？这个法就是性格倾向。你看有些人一出生，他就有一种内心就有一种布施的法在他心中活动。你看小孩子，有些人他就会把他的东西跟人家分享，有些人他有牵他的法，他的东西会占为己有。那么这种自我意识，他所形成旁边周围的这种所主控的法是怎么来的呢？是行业随心，法法全，是行的第一个他的业力，他过去生他的行为；第二个他的心态，他过去所遭受的教育，由于过去的行为跟他的思想教育的结合啊，就造成他今生心中所残留的个法，他的性格倾向，他可能会受持一些啊善良的法，也可能会带动一些邪恶的法，就是在自我意识当中的旁边呢、啊，他可能会有些见识，有善的法、恶的法，其实是由业力跟他的教育所构成的啊。这个是说明了、啊、我们本来是心中没有各种的性格倾向的啊。那么接着看怎么对峙呢？和合因缘转，细论才排切排全。我们内心当中的自我概念会设实法，那么这个法在楞严经上说呢，它是非和合，非不和合。你的明了的心啊，跟你的性格啊、思考模式啊，它没有真正和合，但是它也不是完全分开，就像镜子跟影像一样，它非和合，非不和合。我自己对这个非不和合啊，有一点体验啊，啊，就非和合有点体验哈、啊。我有一次到一个地方去讲经，午餐以后啊，我习惯会稍微休息一下，因为下午要上课。我在休息的时候啊，隔壁啊刚好在装，他那个隔壁间刚好在装潢，就有一种干扰的声音。我试着念佛，但是后来没有效果。后来我在想，楞严经说啊，其实我们一念心啊跟声音啊没有真正的和合，没有真正的和合。诸位你看这个镜子跟影像，他们真的和合吗？如果真的和合，他就不能分开了。如果说真的和合的话，你把影像拿开，他就不能恢复原来清净了。但是你说他完全没有和合，他又依稀能够显现出来。所以我在思考，我们一念明了的心本来清净跟声音呢、啊、是非和合非不和合，所以我们可以站在不和合的角度来对峙它，就是我可以不接受的。其实业力显现一切的法，我们是有选择权的。如果心跟法是完全和合，那你就非受不可了。其实它是非和合，非不合。这就是阿罗汉为什么能够一切法不受，因为他能够证得非和合。菩萨是在不和合当中又重空诸假，又能够跟众生随顺因缘，能够达成一片，又能够和合，那是自在啊。但是我们刚开始啊，偏重在非和合这一块。其实你心中所认为的法，你是可以把它放下，因为它没有真正跟你连在一起。也就是说，你心中的观念
是可以重新来过，是可以归零的，因为他没有真正和合，啊，是这个意思。那么因缘，这个因缘是指小乘的因缘，小乘的因缘是缘生缘灭，但是他没有讲到这个常住的这个心性啊，所以他只有随缘的生灭，所以他这种因小乘的因缘观很容易都断灭的啊。那么这种和真实的和合，凡夫是认为和合，所以说那这是我的个性的，我没办法改了。他说你这个人脾气怎么这样大，我们没办法改，我从小就这样子。其实这个是可以改的啦，因为你那个是非和合嘛啊。所以凡夫的和合相跟二乘的因缘相，从大乘的角度来说啊，是细论，都不圆满啊。外道广纠缠，盲无慧眼。那么外道对于这个心跟法之间的关系啊，啊和合不和合，因缘自然，通通是一种错误的理解啊。那么应该怎么说呢？应该说妙有真空，密我同阳眼。在一切法当中，虽然有它的因缘所生的假名、假相、假样。但是他是可以把它重新拨开来，恢复他的真空的心性。在真空的心性当中，没有一个自我，也没有一个所主宰的法。所以结论，切莫把十界的依他做本来，这一切的缘起法都是缘生缘灭的。从一念心性的角度来观察，它是本来是没有的。好，这个观法无我啊。牵涉到你一个人是不是能够很快的改变你的个性。其实这个观心无常跟观法无我，表面上它是对是比较维系，好像表面上不影响往生了哈，因为往生其实你爱取调伏就够了。但是如果你能够知道你的心是没有一个自我，没有一个真实的法的时候啊，你在调伏烦恼会有帮助，因为你没有自我设限。好，我们举一个例子，什么叫自我设限啊？有一个马戏团发生了火灾，那么这管理员就紧张了，这个火就没办法扑灭了，赶紧把这个狮子老虎啊这些动物的这个笼子打开了，把这铁链也打开来，让他们自己跑掉。后来发觉啊，烧死了不少动物啊，而且这些动物呢，烧死的动物都是在马戏团待过三年以上的，那些刚抓过来的动物都跑掉了。那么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已经产生了自我设限。一个野生动物，它刚开始来的时候，它是会抗拒这个因缘，但是它抗拒久了，它走一段时间碰到铁栏，走一段时间被绑住，它会产生自我暗示。他会告诉我自己，我走不出去了，我走不出去了。那么时间久了以后，他那种自我意识形成一个法，就是走不出去这个法，这个这句话的法，把它给限制住了。你这个时候即使把铁链打开，他也走不出去了。他认为他走不出去了，就是自我设限。当然这个观心无常观法无我这一块，我们到了大乘的空观是可以取代这一块的啊，观察直接观察立根人，不要说什么无常无我，直接正念真如，直接观察到你一念心性的本体本来清净，就没有我没有我所了啊。所以无常无我这一块大乘的空观可以取代，但是大乘空观是调，它的定位是安住力啊，是我们讲到哈、啊、那么安住跟引导是大乘的智慧，小乘的智慧给我们临终的最大的养分是来自于调伏力，调伏爱取，这个大乘就没讲到这块了。